哎呀妈呀，差点就嗝屁了。别跑，我的心肝。哎呦我的妈。喂，什么情况？猴子蛇王就在我们眼前复活了，自己送上门来，这可不能怪我喽。来回刚两圈，蛇王就缴械投降了。啊，味道好极了。旁边不正是欺负你们的骰子蛇王吗？马上把他围了，替你们报仇出去。有被骰子蛇王欺负过的小伙伴吗？ Q666。瞧蛇王还是个烈性子，不甘心被围，一直试图挣脱束缚。欺负了我的小粉丝还想出去，别做梦了。除非你也让他们盘个9981次，不然小粉丝都不能解气。说得对。啊！紧紧贴着边边往里压，给蛇王满满的压迫感。包围圈外围满了大大小小来凑热闹的小蛇蛇，不知道里面有没有我最爱的你们呢？记得保护好自己哦。爱你哦。如果有哪条蛇王欺负了你，一定记得告诉我哦，我碰到了都会帮你盘的。骰子蛇王终于支撑不住凉凉了。哎呀，捣乱的小蛇实在太多了，一定稳住不要慌，不然一个不留神我们就被巴比 Q 了。瞧，这家伙居然又复活了，我们接着去盘他。王冠蛇王也在。拿来吧你小牙签肉。这条猪猪蛇王瞅着也挺肥美，不如把它也一块围了吧。贱娘们可不像好人呢。可恶的美人鱼小蛇差点就被他给秒了。这条红色蛇王也是欺负你们的，我们也不放过。有被猪猪蛇王欺负过的小伙伴吗？ Q888。 红色蛇王欺负的 Q999。 先锁住一边，再锁另一边，这不就成了。在我压缩蛇王的空隙，能不能麻烦大家给个免费的小爱心支持一下丫丫呢？谢谢大家了。对了，这款好看的巨魔彩虹皮肤已经上线了，你们都把它带回家了吗？盘起蛇王那叫一个丝滑，赶紧行动起来吧。猪猪蛇王凉凉，骰子蛇王也紧随其后凉凉了。你又来了哥。吃掉蛇王仙丹，小蓝变大蓝，马上就来向我们挑衅。哎呀，我这暴脾气让你嘚瑟。凉凉了吧。同款好玩的游戏我就放在下面了，喜欢就点进来一起玩吧，我们下个视频再见喽。